胡辣汤，2杯烟呗，13元。再拿4个包子。韭菜了吧？佳佳，佳佳，走过来吃饭，吃完饭带你去医院走。不要玩了，等下感冒了啊！走，去吃饭去走，吃完饭带你去医院。给我买药。啊，行，给你买药，走，吃饭走。嗯。行，外面冷是不是？赶紧洗手，洗完手吃饭。多喝饭，不喝饭长不高。妹妹看你吃，妹妹都流口水了，你看。哎呢？是不是那个口手指显啊？有点疼啊呢？疼不？去年就是手足口怕了，今年提前的预防一下。来来来，过来，在这里等爸爸。走走走，回家再玩，走，回家吃药去走。那边都是水，走这边来。走，咱们去把你妈妈的玻璃给它换一下。现在天冷了，这个玻璃碎掉了，快半年了，还没换呢。再去给你妈妈装一个暖风机，接你的时候就不冷了。走。啊，臭啊！铁肠正好上那边肠断症吗？让嘛？那别打，不能沾，不能按。呀，这铁肠。那咋弄啊？咱那个，到明天。没有。啊，沾点儿啊。那就没先装暖风吗？大天呐呀，奶奶双层了不中。来，你看看你装的什么？过来呀、这是啥？暖风，装的柴暖，这样就不冷了。真的？啊，你上去试一下。给孩子的时候，提前早早的把柴暖打开啊，知道吧？知道了。知不知道？这个也不冷了。啊，这样就不冷了。背对了。啊，我说去。药也买了。给你。啊，这是遥控器，从这里就可以关。这遥控器。嗯，关掉了。关了。嗯。好吧。好。一会儿它新的肯定会有点味儿，早2天就没味儿了。嗯。再来。在中国太好了，冬天冷了。小兰，你打它呀！冬天冷了，再装上这个就不冷了。啊，还有空调啊，电视喽。嗯。这玻璃的话呢，要下午再去装。现在天气有点潮，装不上去。我拿个药袋贴了，你拿。哦，很痒。换一块玻璃。
等下去换一块玻璃。啊。现在就好了。它跟小船一样的。冬天又拆暖。ไปไม่เป็นหันไปที่ไหน不是下雨，房顶上的雪化掉了。下雨。徐静怡呢？睡了。过来，不要在下面玩水。去把你的药喝了，去吧，学了。这两个人都喜欢玩水。昨天晚上阿里在下着水在外面在做直播。哎呀，红包！以后要勤洗手，知道不知道？没有手拿吃饭。不要玩弄小狗，知道了吧？跟你玩了，它没有咬你。就咬了。啊，行了，咬了。一下子搞下这么大一碗面条，能吃完吗？多了。吃完啊！用叉子吃饭，不要用手拿着吃饭。来，你先去吃吧，你先去吃吧。你吃。你吃完之后我再吃。吃完。我吃慢的，你吃快，你吃。